我们前几天的行程是黄金圈、火山、瀑布、牧场等景点。冰岛的风景有的像月球表面，有的像奇幻世界，都挺有特色的。美中不足的就是几乎每天都断断续续老下雨，但幸运的是，一般下雨时我们正好都在巴士上赶路。到景点后雨正好停了，所以并没有淋什么雨。旅行团给我们备的雨衣反倒是在游玩水帘洞瀑布时派上了大用场。再来一下。历史上是因为跑到冰岛的海星球形成的时候这些物质被夹杂。大面盘都不要这样。好了。那些年为你冲动写的情书，自己潦草。现在想来，那是青春特有的记号。不想我们后来有了各种残招，刻意讨好，丢了爱纯真的味道。那些年为了和你遇到，早早等在拐角，只为了抬头看见你说一句好巧。也能带有引力的影响，有重力的影响。转落在你的睫毛，树梢下的你对我浅浅微笑，那么一秒，心忽然一跳，我好想留在那年少不长高。那些年为你冲动写的情书，自己潦草，现在想来那是青春特有的记号。不像我们后来有了各种残招，刻意讨好，丢了爱纯真的味道。那些年为了和你遇到，早早等在拐角，只为了抬头看见你说一句好巧。不像我们的现在绕很远的道，躲藏在人海，只为和你见不到。那些年为你冲动写的情书，自己潦草，现在想来那是青春特有的记号。不像我们后来有了各种残招，刻意讨好，丢了爱纯真的味道。那些年为了和你遇到，早早等在拐角，只为了抬头看见你。3年前火山喷发，最终形成了。第二天到第4天，我们住的酒店房间是带厨房的，附近又有超市，所以可以自己做饭。不然每天的饭费我们可吃不消，冰岛的餐馆是出了名的贵。